考建议路线行驶。前方红绿灯右转樟树一路，请在前方红绿灯左转樟树二路。请在前方红绿灯左转公建路。行驶600公尺后，右转大同路一段。
车道，然后右转大同路一段。右转大同路一段。
速照相速限80公里。左侧车道。